嗨，大家好，我是莫娜。我待会呢要去一场记者会，然后想说我已经很久没出门了，所以今天就有特别打扮一下，就想说要有仪式感嘛，穿个微微正式的 oversize 的西装外套，然后搭个耳环。另外呢，大家有看到我手上的这个吗？有没有很显眼吧？它是三星 Galaxy Watch 4，算是我近期还蛮喜欢的新欢呐。然后感谢干妈可以让我体验这只手表。我戴的这款是钛灰银，表带呢是白色的，表框跟环扣的地方呢都是做雾面的银色，我觉得很好看，男生女生都蛮适合的。这次 Galaxy Watch 4系列其实出了2款表，包含 Galaxy Watch 4跟 Galaxy Watch 4 Classic， 多一个 Classic， 不知道为什么听起来就是好像比较厉害，但其实2款手表的差别呢，就只有在大小还有体积上面，以及有没有实体表圈而已。我戴的是 Galaxy Watch 4，那它有40mm 跟44mm的，我戴的呢是40mm 的款式，我觉得它比较符合女生手腕的大小，那男生呢可以挑44mm，会比较有分量感。那 Galaxy Watch 4 Classic 尺寸有42mm 跟46mm， 它们2款表款啊，除了大小差异，另一个差异呢就是从外观可以直接判断。Galaxy Watch 4是采用数位感应表圈 ，Galaxy Watch 4 Classic 是实体旋转表圈，其实重量啊是差蛮多的哦。那这个 Galaxy Watch 4 Classic 因为有实体的表圈，所以戴起来蛮有存在感的。不过你自己本身如果是比较喜欢就是传统机械表的话，我就会比较推荐你这2款表呢，你可以选 Galaxy Watch 4 Classic， 因为呢它的分量比较有重量一点，然后加上它有这个实体的表圈，其实操作起来非常的滑顺，然后又可以让你有那种机械表的那种操作感，而且转起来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莫名有种尊荣感。我觉得三星的智慧手表有一点我非常喜欢，就是他们的表带，他们表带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做的，因为我其实算评测过不少品牌的手表手环了啦，但真的只有三星家的这个表带是做的非常柔软、非常亲肤，然后真的是我少数愿意戴着睡觉的一个表带。它的表带目前有分运动材质跟皮革的材质，那皮革材质还蛮特别的哦，它是这种表面皮革，但是背面内层呢又是另外一个材质了，是可以防汗的。那你戴着运动啊，不怕久了会臭掉或是坏掉。Galaxy Watch 4系列的表带啊，都是做这种可以快拆的设计，所以你可以自己更换你自己喜欢的颜色哦。另外，他们2款都有推出 LTE 版本跟蓝牙版本。那这2个版本的差别讲简单一点啦，就是 LTE 版本呢，就是它可以手表自己就可以上网了，所以你出门运动或是出门可能去超商买个东西，你就可以直接带你的手表出门。那蓝牙版本就是要搭配你的手机才会有网路啊。我是觉得我昨天真的没有睡好，所以想说先去楼下买个咖啡，然后再去记者会。好的。其实我很喜欢就是智慧型手表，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呢，比如说像我有时候出门，然后我带包包，有时候可能还要提相机、提脚架，那我可能就没手找钱包，那我其实只要手表伸过去，3松配逼一下就完成付款了。那现在其实也蛮提倡像这种无接触付款的啦，其实使用起来会更加安心。我跟你讲，我真的超累的。我早上起来啊，看到我手表上面的睡眠分数，我直接吓到。但是我就觉得自己超不健康的。不过我因此在提醒自己早睡一点啦。来给你看一下我的数据。你看我睡眠分数只有48分诶，完全不及格，就代表我根本没睡好。但是我可以因此就是你知道警惕一下自己，早点睡，睡好一点。Galaxy Watch 4系列啊，这一次在睡眠分析上面又更加进化。你看，除了原本的就是就有的浅眠啊、深层的，还有快速动眼期的一个侦测，它这次还加入了一个叫做打鼾侦测。哎，你会打鼾吗？我每次住山屋的时候都超恨会遇到会打鼾的山友。其实打鼾就是打呼啦，那其实这也算是人类非常正常的一个反应嘛。但是如果你的打呼太频繁，然后你是比如说有跟同住的室友，然后或者是睡一起的话，其实太频繁，然后太大声就有可能会吵到其他人。而且除了可能会造成一些比较吵的情形之外呢，它也是有一些潜在风险的哦。例如睡眠呼吸中止症啊，还有像是你平常睡觉如果打鼾比较严重的话，可能会造成呼吸困难。呼吸困难呢，就会造成你的血氧浓度会有点下降这样子。那另外呢，其实如果你有晚上很频繁打鼾的情形发生的话，也可能会造成你的隔天白天会注意力比较不集中，或者是比较容易感到疲劳。简单来说就是睡不好啦。有这个打鼾侦测功能呢，我自己是觉得还蛮贴心的啦。然后这个功能是可以在那个 Samsung Health 这个 app 里面找到哦。再来给大家看一下，我昨天有没有打鼾好的，我自己还蛮讶异的，它竟然有录到我昨天打鼾2分钟的声音哎，想听吗？不要嘞。不好意思，这个真的不能播出来，完全不知道自己会打鼾呢。
那睡眠分析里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数据呢，就是血氧浓度的侦测。那其实这个血氧浓度侦测啊，在今年真的是大事啦，就是不管中低阶的手环还是高阶的手环呢，都有加入这样的一个功能了。那如果你想要你的睡眠侦测或者是身体其他的数据侦测准确一点的话，我就会建议你开启连续测量。但是这个模式的话，就是比较耗电啦。我自己实际带1周下来，然后我都是开启连续侦测模式，大概都是1天半就要充1次电了。那如果你是用一般模式的话，基本上是可以撑到2天再充1次的。哦，好啦，时间也差不多了，我差不多要出发去记者会了。有了。今年 Galaxy Watch 4系列最大的亮点呢，就是比以往拥有更强大的 App 生态系。然后它现在就是首度支援 Wear OS 嘛，所以你可以直接在 Play Store 上面呢下载你想要的 App， 就是不管是手机上面的应用啊，还是它精选的应用。那你看点进来看呢、它就我现在手机有的一些 App。那像是我刚才开启那个 Google Map 来使用嘛，然后像我现在还可以直接开启 Spotify， 然后来连接耳机啊，手机就可以来听音乐咯。选择安装，就可以下载到手表上面了。而且说到听音乐，这一次 Galaxy Watch 4系列它的储存空间呢，从前一代的4GB 变成16GB 了。虽然呢也是为了配合新的界面跟新的使用系统，所以它的容量才变大。但是有这些多余的空间呢，如果你是习惯有下载离线音乐到手表里面的人，这对你来说就非常的方便。而且储存空间变大，你在操作手表的时候呢，它的使用感觉是更滑顺的。然后你再开启 App 啊，还是其他的功能的话呢，其实又会非常的快。好啦，我要去记者会啦，大家拜拜。想说去完记者会，然后反正等一下下班了就换装一下，等一下可以去运个动。Galaxy Watch 4系列啊，这次新增了95种的运动模式，超级多的，就是基本的跑步啊、游泳啊、快走啊、骑脚踏车，其实都有，重训、徒手训练也都有哦。那如果你在上面没有找到你想要的运动模式，你也可以透过新增，然后选择用手机新增，然后来看一下你的手机，你看超级多种运动模式的，你就可以选择，然后把它加到这个手表里面，这样就完成啦。另外，如果你觉得自己运动很无聊的话，你也可以选择 Samsung Health App 里面的 Together， 其实就有点像是你跟朋友之间社群的功能啦。然后呢，我这边因为隐私的关系，我就不点进去让大家看我的朋友有谁了。那其实你也可以发起挑战哦，挑战里面你就可以自己决定说设定步数啊，跟朋友一起约定说我们今天呢就是要来比赛，看我们这周呢可以走几步路，然后会有一个排名。然后另外呢，它还会有这种就是什么9月的活动啊，你点进去你就可以参加。就是可能跟线上网友一起参加每天的步数的比赛，像我现在呢，我就是走很少的路，所以我排名超后面的。我觉得这些社群的功能也很不错，就是可以帮助你就是培养一些运动的习惯。Galaxy Watch 4系列跌倒侦测的功能，就是当你在运动或者是平常在生活情境里发生重摔跌倒的话，它就会就是打紧急电话给你的朋友，还有紧急联络人。整体使用下来，我觉得 Galaxy Watch 4系列呢，它的功能非常的完整，我觉得算是现在目前非屏阵营的智慧手表当中功能最齐全、生态系最完整的。你看它除了像是上述的功能，它也可以用来打电话、接电话，然后你也可以直接上面打字回简讯啊等等。这次除了开箱新的手表 Galaxy Watch 4系列之外呢，我们还有拿到新的耳机 Galaxy Buds 2。Galaxy Buds 2就是非常三星的风格，圆润小巧，非常可爱。它还有推出石墨黑、薰衣紫、橄榄绿、幻影白。那它的主打色呢是橄榄绿，就在我手上。耳塞呢也是非常柔软好戴，随和还有附赠其他2种尺寸给你选。我实际佩戴超过2个小时，觉得舒适度也是没有问题的。Galaxy Buds 2啊有支援 ANC 主动降噪，那其实呢它本身的这个入耳式嘛，就可以已经达到不错的物理降噪的效果了。然后这样子再搭配 ANC 主动降噪的话，效果其实很不错。在搭计程车的时候呢，开着降噪，完全听不到司机放的广播，也听不到外面的车子声音，而且降噪程度蛮适中的，不会觉得显耳压。音质的部分呢，它这次有加入就是高低音的双喇叭，那其实我觉得它的声音空间感的营造还不错，像是我在听现场版的06+的 Live 版《天真有邪》的时候，其实可以蛮明显感受出就是观众的方位跟06+它在台上的一个位置大概在哪里。用这副耳机在听音乐的时候啊，我觉得就是因为我最近有在学
古筝啦，不瞒大家说。然后我最近就很迷一些就是中国风的乐曲，然后像是华夏集团的《梁祝》。然后呢，那时候在听的时候，我就觉得说他在轮指的时候呢，表现的时候，他其中有一个高音，我就觉得说他的声音没有到非常的饱满，所以我觉得 Galaxy Buds 2呢，在高音的部分是表现的比较普通一点点的，但是反而用来听一些节奏比较强烈的音乐啊，我觉得是非常适合的哦。像是它的低音就很到位，然后也沉得非常进去，所以非常适合拿来听一些 bass line 很强烈的音乐。续航的部分，官方的数据是这个充电盒里面内建472毫安时的电池，耳机充电5分钟就可以提供1个小时的续航。那耳机的续航力在开主动降噪模式下面呢，可以提供5个小时的播放，一般模式则是7.5个小时。如果搭配充电盒使用呢，则可以达到20小时的续航。那我自己实测下来啊，这个耳机本体呢，在戴的时候确实有达到官方所说的数据，但是如果我就是戴着，然后开启 ANC 主动降噪的话，它其实最长只到17小时，可能就需要充电了，并没有达到官方所说的20小时。那我就是可能前面我在听啊，但后面我就是让它放着循环播放，我大概都是播我的 Netflix 影集啊，然后还有 Spotify 的就是音乐名单这样子。那其实这可能也跟就是个人使用习惯有关啦。那这个数据的话，就给大家参考咯。通话的部分 ，Galaxy Buds 2有搭载3个内建麦克风，还有语音截取的单元，自动过滤杂音。我实测过后啊，觉得室内的通话还蛮清楚的。那室外的通话呢，表现也还不错哦，在路边依然可以听到还不错的通话体验。那其实用这副啊来开远端会议或者是视讯上课之类的，我觉得效果是还不错的。这次三星所推出的智慧穿戴式产品啊，其实都还蛮深得我心的。老实说，尤其是手表部分啦，完全就是我的菜。外观上面非常简约好看，然后加上系统呢，终于是支援 Wear OS 了，然后使用上面更加方便。我觉得算是带着非屏阵营的智慧手表呢，是跨出很大一步的。那其实目前在 Google Play Store 上面可以使用的 App 还不算多，不过未来会慢慢开放啦。耳机的部分嘛，就是这一次的价格还蛮甜的，我自己觉得 CP 值算非常有的，然后呢又有三星品牌加持。那另外，如果你自己本身是三星的用户，比如说你的手机啊，还是平板都是用就是三星的话，那我觉得就是耳机呢是可以纳入选择的。好啊，那最后想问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被这次的新品给烧到呢？还有你最喜欢的是手表类呢，还是耳机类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说。那其实这一次的手表还是耳机啊，他们都有一些优惠活动，那我会把资讯呢放在叙述栏底下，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看哦。好的，那以上就是这一次三星新推出了 Galaxy Watch 4系列，还有 Galaxy Buds 2的开箱啦。那喜欢这次影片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留言、分享，然后订阅我们频道并开启小铃铛哦。我是莫娜，下部影片见啦，拜拜。